非常的感恩师父他成立这个人间佛教联合总会，让我们所有的后辈有这个因缘，可以在这个平台上面亲近到。温馨感恩，感谢星云大师促成因缘。中华人间佛教联合总会北区联谊会日前在佛光山兰阳别院登场，包括秘书长觉培法师、北区总召大慧法师、幸福爱儿园创办人达观法师等100多位诸山长老以及在家居士齐聚交流。他们都是非常的提倡以佛教的音乐、以音声来弘扬佛法。兰阳别院住持妙琴法师亲自在甲子纪念堂细说道场古往今来，了解星云大师从宜兰出发推动人间佛教的起源点滴。大师他当时一直很挂念，他说老一辈走了，佛教将来的力量在哪里？啊，你们中青代一定要往来，如果中青代不互动不往来，佛教没有力量。强调佛教年轻化，中青代佛弟子应互相学习交流，团结力量为人间佛教弘扬发展尽一份力。怀师孝语圆满落幕，期待未来持续携手把佛教信仰传承下去。因为士林君毅宜兰采访报道。